你好，你今天在增加做一个音效的 IC 哈，那个我现在已经做好了。那喇叭一样是这个直径4公分的啊，4公分。你看底下这个一格1公分有4格哦，直径4公分。然后 IC 的接法跟昨天的那个影片是一样的哦。这边这个红色这个接按键啊，接到这个里按键，然后白色两条接到喇叭哦，白色两条接到喇叭哦，然后电源哦，昨天忘记讲了，红色接正，黑色接负，正负不能接反的哦。我昨天也忘记讲，我在这边帮你上一点胶啊，哦，让你不会去短路哦，短路可能会烧掉哦，就是胶这边。然后另外你在使用的时候，你的桌上不要有就是最好不要放那些金属的物品啊。然后因为金属物品像这些，这个是在烧录程式用的哦。这些我们讲金手指哦，这个是在烧录程式用的。那它如果刚好你比如说你放一个起子哦，你起子放在桌上啊，你刚好这个去碰到，那就有可能会短路啊。不然就是你这个碰到这个 I/O 有可能也会短路哦，就是要小心一点。桌上最好就是净空比较好。然后我现在测试给你看，我现在也是一样接3伏测试啊，哦，就是你回去之后它就是3伏到5.5伏都可以哦。当然电压越大，电压越高哦，声音音量的振幅会越大啊，它声音听起来就会感觉越大啊。你一样要做一个音箱哦，它的那个播出来的声音音量会比较大，感觉了哦，你看。好，大概就这样。